这前面红红的一片呀，前面哦，这是个啥呀？哎呦呦，还一个海螺，哦，这么大一个绿贝，你看，这就是它吸养分的。哦，够大，这还一个。哎呀，手串不行。哇！哦，太多了。哎，可抓！少说话啊！哎，哎呀，这么多！这还一个有肉没？漂亮，漂亮！哎，快抓啊！我就少说话了，因为实在是太多了。哎，没了，这又一个呀！这好像没肉，哎呦，有肉有肉！你看，你看，看不一捏，看没？看没？呜、大肉了！光是有肉，哎呀，扇穗了，还肥！这还有一个，今天这运气，哇，这个也好多肉，你看，刚缩回去。哎，哎，这是个啥？哎呀，玉米！扇贝直接插在沙里。哎，那前面是不是又一个大的？哎呀，跟个石头似的。小螺，生蚝，肉呢？肉被嫩被螃蟹吃了。又一个，哇，这个也不小。进去，看没？这一海螺，哎呀，哎有肉，我还以为没肉。可以，小舌头，呵呵，害羞了。